系点传师。好，各位前贤完了，那我们就开始导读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尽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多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浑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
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叩。一叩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国堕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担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稳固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顶36员将，500灵官顶嘴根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归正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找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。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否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持叩。一叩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
可在时至点神兵。鱼雷震开物极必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木，肉连圣教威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旗连松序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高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田对河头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烧身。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刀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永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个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顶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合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归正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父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等当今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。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持扣。一扣再扣三扣四扣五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诗题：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陈玉春大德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陈玉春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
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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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前贤。感谢前贤慈悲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。读得很好。很优秀，很优秀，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坛师慈悲。晚安。各位点坛师啊，各位领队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前贤们晚安。A 老师晚安。黄喜柳前贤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愿将以上诵经一点点功德，网络电视台一点点功德，回向自己的弟弟赵天顺啊，回向赵天顺祈求仙佛慈悲，帮助舍弟赵天顺往生弥勒净土外院，感恩上天慈悲。